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雨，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秀。你们是否是因为一首歌喜欢一个人呢？是否会从一个人的歌声当中领略山川江河呢？对于他的歌声，小编毫不夸张地说，温暖了无数人的岁月。如果说今年的国内歌坛谁最勤快，谁最会拼，估计有很多网友都会说是这位宝藏男孩周深同学。因为今年的周深同学真的太忙太拼了，小编粗略地给他算了一下，从今年的1月份至今，周深参加了100场左右的综艺节目或者是演出活动，发布了新歌30多首，这样的频率在整个娱乐圈、音乐圈都是非常少见的。他绝对是一只非常勤劳、名副其实的小蜜蜂。继《雨清》之后，最近周深的又一首绝美古风歌曲《来袭》《画卷》，只听名字，小编就被猜想到了，这是一首古韵浓郁的歌曲。不成想呀，真如小编所猜想的一样，今天就跟大家来聊聊这首关于深深子的《画卷》吧。这首歌曲是周深在10月7号的央视综艺节目《一上中国》首次节目中所演唱的歌曲，当时的周深一身白衣胜似雪，化身为翩翩白衣狼，为我们演唱了这首《画卷》。先来看看这首歌曲的歌词吧，每一句都是很唯 美的，字里行间都充满了浓浓的古韵。歌曲的前奏不是一味的轻缓，轻缓中夹杂的是浓郁的历史气息。小编第一次听呢，便被拉回到了悠长的历史记忆深处。整首歌的旋律都很轻柔，副歌部分在轻柔当中又充满了激越，但二者并不突兀，反而是相辅相成，把控着整首歌的节奏。从歌中不难发现，这首歌曲主要是写盛世大唐的画卷。在这卷上呢，我们不仅看到了大唐盛世的繁华，也看到了卷的主人的满心所爱。这首画卷不总是从作词、作曲还是演唱上都是很耐人寻味的，作词人将心事都寄予了画卷之上，为我们讲述了一段温婉的故事。作曲人将这一腔满满的心事谱成曲子，以最轻柔的手法传达出最深沉的情意，而演唱者周深则将这首曲子以最动人的声音将全曲的情感淋漓尽致地展现。整首歌曲在周深空灵独具特色的声音当中，唯美又略带着一丝忧伤的气息。周深深情的演唱之下，将发生在这画卷上的故事一一尽显。最让小编印象深刻的是“痴染蜀中吱吱呀呀的细雨，我在彩色风中重逢你”这一句。在这句歌词当中，周深看似是清清浅浅的唱着，但是当周深唱到吱吱呀呀的时候，仿佛就在致歉的现场，听着吱吱呀呀的声音，让整首歌都带着一丝俏皮之感。而后一句当中啊，当周深唱到了“重逢你”三个字的时候，音阶渐渐的被提高，瞬间就清越激昂了。在这首歌中还有一段让人惊艳的戏腔加入，给整首歌曲增添了更多的中国韵味。在周深的深情演唱当中，将这首画卷从刚开始演唱到结束，周深全程感情饱满丰富，让不少的听众表示旋律一起就已经梦回大唐，值得单曲循环。更有听众称周深的声音为仙音，看得出来是深受大众的喜爱的。另外，周深的这首画卷近期发布了录音室版本，对于录音室版本的画卷，他在音质上、歌曲的细节处理上肯定是会比现场演唱版来的更加的精细和优良，因此感兴趣的朋友或者是声迷们一定不要错过，大家可以去企鹅相关的音乐平台去聆听。细心的听众还可以把这两个版本拿来比较一下，看看哪里有不一样的地方哦。当然，小编现在已经是先听为快了，有幸听完了这个录音室版本的画卷，真的很好听，非常值得一听，我现在已经开启了单曲循环的模式。此外，周深还在社交媒体发文当中说到，他发布的这首画卷很荣幸成为了一上中国的主题曲。看来啊，周深出品必属精品，连央视节目现在也非常认可他演唱的作品，而且直接就把他的这首歌曲定为了一上中国的主题曲。可见央视节目不仅是认可他演唱这首歌，还非常认可这首歌和一上中国节目风格的搭配，相信不少观众会因为喜欢看一上中国而喜欢这首歌，同样我们也相信不少观众会因为喜欢画卷这首歌而喜欢看一上中国，这两者的相辅相成简直就是绝配。说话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您喜欢我们频道的话，请给出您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我们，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